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来，非常的小声，我们再一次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来，各就各位，预备，开始。好了，我们可以抬头后面的观众啊，旁边的观众，你可以抬头看一下，我们学校的树影里面会出现我们台中灯会隐藏版的青鸟啊。我们在骑的人也会看一下，抬头看一下，出现了，哇嘿，哇，青鸟在飞翔，青鸟在飞翔啊！这是用你的双脚骑出来的啊，加油啊，慢慢骑就好，不用骑太快啊。我们还有1分钟的时间让你们骑啊，慢慢骑就好，慢慢骑就好。来，加油加油！我们的目标就是让它分整个局面，目标就是让它分整个局面。你们还差一点点而已，再加油一点，努力维持它，维持它，维持它10分，分就会实现。来，青鸟飞跃者幸福愿持久，来加油加油！好了，我们倒数30秒，来加油加油！你们非常有冠军相，再加油一点。来，倒数10秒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大家让后轮停止转动啊，出口可以往出口移动，谢谢大家。来，出口在我的右手边，如果口渴在我们的右后方，免费的饮用水可以饮用哦。好了，我们还需要10名挑战者。今天是免费试玩，我们3月1号有幸福青鸟 PK 赛，3月1号有幸福青鸟 PK 赛，